各位朋友，我们现在来介绍一下会员专区的使用的方式。那么会员专区提供学习的人士在运用上面，或者是考试的准备上面来学习。那么进入我们的网页里面，我们就看到其中一个子页叫做会员专区。那么我们从会员专区这里进入这个画面，这就是我们会员专区的页面了。在这里面，我们看到左手边很清楚的有一个运用，一个考试，运用一个考试。我们就先来谈一下考试。那么各位，各种的考试几乎都在这里囊括了。比如说社会人士比较需要的多益考试、公职考试、普考、高考，或者是学生要考的学测、统测、职考、二技、基测、转学，这跟研究所。那么我们就现在举例，比如说各位想参加的是一种公职考试，我们把它按入下一页。在这下一页有很多的选项让我们选择，各种各样的考试。好，那么各位我们就选，比如说我们选100年的初等考试，我们也一样是按下去，我们就看到这100年的初等考试的内容出来了。那么我们现在呢，就首先要做的事情，你可以先去下载这个考试的考试档案，或者是从这个地方来阅读。好，比如说你按下去这个地方，你就会出现了题目，题目就出现在这里。比如说我们看到这里有36题，这是一个英文考试的题目。那么这个题目相对的，我们就要去找出它的声音出来。好，各位很简单的，我们看一下，你就会发觉从这个地方按下收听36，很简单的按下去， My brother and I often have 是不是声音就出来了？然后你再对照你的刚才下载的这个考试卷来互相来练习，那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所以这样子的一小节一小节讲给各位听，你可以来不断的练习，不断的准备。那么各位，这是一个非常经济而且是非常有效果的方式。而且你可以在你精神好的时候多听几题，精神不好的时候就先不要听，等到有精神的时候再回来多听几题。而且你可以这个24小时任何时间觉得有需要的时候，就把它给打开来练习听，这样子来准备各位的考试，一定有很大的帮助的。那么刚才介绍的是比较是考试的方面，我们也可以利用到另外一组，就是运用的东西。那么运用的东西，比如说各位这里面有很多不同的项目，那么我们随便看一个，比如说如何和老外哈拉，那么这里面会有一些资料，比如说第1回到第10回，我们也把它打开来。那么这是属于声音的，当然也有影像的，也有这个其他各种各样的运用的教材给大家来使用。各位比如说看到这第1回，你看到按下收听，你就按下去，所以它就会出现这个里面的内容的声音出来了，你就可以慢慢的收听跟学习。如何和老外哈拉第1回。好，那么这就是我们在运用上面，所以这2个部分分别一个是运用，一个是考试，都可以提供我们的会员非常大的一个帮助，在1年365天24小时随时都可以来运用。那么如果在学习过程当中有任何的问题，也可以写信给我们，打电话给我们，这样子来互相研究，互相学习。那这样子来学习会对大家有很多的帮助，而且这是一个非常经济有效的方式，欢迎大家多多的利用我们的会员专区。